那么，首先第一步就是羊肉的选材。那么第一个就是羊的品种，如果说买得到新疆羊肉或者草原羊肉，那是最好的选择，因为这两种羊肉它的香味更加的纯正，肉质也非常的好。其次就是羊肉的部位，羊肉的部位我们通常采用的是羊腿肉，因为羊腿肉的肉质紧实，所以烤出来的口感跟香味都更好。接下来我们将羊肉进行分割，先将肥肉跟瘦肉分开，再将羊肉改造成长宽2到3公分的小块，尽量不要切得太大，不然会影响入味。再撒上少许的毛毛盐入底味，再加入一斤羊肉1个的鸡蛋清，加入鸡蛋清能够让羊肉烤出来更加的嫩滑。如果采用的是比较嫩的羊羔肉，则可以不添加鸡蛋清。再将羊肉抓匀，让水分充分的吸收到羊肉里面去。将水分吸收进去过后，再加入少许的洋葱片，继续抓匀。抓匀过后再进行腌制。烤羊肉吃的是羊肉的原香，所以去腥材料不用加的太多太杂，不然会将羊肉的原香进行一个腐干。羊肉腌制好过后，接下来我们来制作烤羊肉串经典的三把撒料当中的辣椒粉撒料。先准备少许的2斤条干辣椒，如果作为三用可以进行成批量的制作。2斤条辣椒香味十足，辣度适中，所以是我们制作羊肉串辣椒撒料的不二选材。再准备羊肉串第二把撒料孜然粉，孜然我们采用的是新疆孜然，因为新疆的优质孜然香味更加的浓烈，更加的纯正。接下来我们进行炒制，先将孜然倒入铁锅当中，再用小火将孜然炒干、炒香、炒脆。炒制过后的孜然能够将香味彻底的放大跟激发，但是切记不能将孜然炒糊，不然会发苦。炒好的孜然出锅放置自然冷却，冷却的孜然会变得更加的脆，这样便于下一步粉碎。接下来同样将2斤条倒入铁锅，同样用小火将2斤条炒至干脆。炒至干脆过后出锅，同样放置自然冷却，以便于下一步粉碎。下一步我们准备一个石臼，将完全冷却的孜然倒入石臼当中，再将孜然捣细，将孜然粉捣成中粗的状态就可以了，这样孜然的香味更加的浓厚，更加的明显。接下来将2斤条辣椒倒入石臼当中，同样将2斤条辣椒捣细，辣椒粉也同样捣成中粗即可。前面两把撒料准备好了过后，下面我们来准备第三把撒料，盐。这里就是我们制作羊肉串的经典三把撒料，这三把撒料将最大限度的凸显出羊肉串的原香跟原味。下一步我们将腌制好的羊肉进行穿串，以2块瘦肉1块肥肉的顺序穿上竹签，这样烤的时候油脂不仅能够清润瘦肉，同时肥瘦相间，吃起来口感更好，而且也不容易生腻。竹签的顶端留一小部分用于烧烤架的支撑。羊肉串穿好过后，下一步我们开始生火。生火最快的方法就是用燃气灶将炭点着。今天采用的是人工炭，如果有条件的朋友们也可以使用木炭，木炭烤出来更香。因为木炭的优势是火力均匀，容易点着，而且不会散发异味跟杂味。将炭彻底点着过后，放入烧烤架当中，再将整块的炭敲成小段，再均匀的铺起来，这样能够让肉串受热的更加均匀。再将穿好的羊肉串铺到烧烤架上面，羊肉串上烧烤架过后，根本不需要刷任何的刷油，因为肥羊肉会释放出自身的油脂。这时候我们只需要将羊肉进行翻拌，让其受热均匀即可。随着炭火的高温炙烤，羊肉串表皮会快速的产生一层黄色的焦化层，同时这个时候也会出现一个所有新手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，就是火候过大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水瓶浇入少许的清水，浇灭部分的炭火进行降温，不然火候过大会将羊肉串表皮烤糊，但是里面还没有熟透。然后将羊肉表皮烤至冒油过后，撒上一把毛毛盐，然后将羊肉串拿起来相互的轻轻拍打，这样盐分布得更加均匀，入味的更加均匀。
然后继续将羊肉串每一个面都烤上金黄的焦化层，将羊肉烤至滋滋冒油，每一个面都产生金黄的焦化层过后，羊肉已经彻底的成熟。这个时候喜欢吃羊肉原香的朋友们可以开吃，如果吃不惯羊肉的原香味，可以撒上一把我们准备好的辣椒粉，再撒上一把准备好的孜然粉，再将羊肉串拿起来轻轻的拍打，这样能够让羊肉的每一个面都包裹均匀，再放在烧烤架上面将孜然粉跟辣椒粉烤香。烤出香味过后装盘出餐。那么咱们这款色香味俱全的正宗羊肉串制作完成。